慢慢来，慢慢来。哎，好，漂亮。哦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飞。然后今天是去放海沟，跟猫哥出海钓那个塘里面的鱼啊。这些网这种潮水抓不了，然后就拿这个深水海沟去钓鱼啊。那个是鱼饵。那我们开始出发了，希望收获满满啊。 大货了！前几天看到这钓友钓了很多大石斑了，今天我们拿这个深水海沟试一下。好了，现在那个都傍晚了，然后我们过了1个小时，原来收大货了。现在我们开始去收网了，那些捕网线了。哎呦，用抄网，快点！看着，慢慢来。哎呀，好啊！来，不要铁线了，等我先解上去。我那怎么你讲哦，今天有货哟。哦，这排网收完了，中了一条大的，一条小的，这条起码都有个10斤哦。我都开。 快，拿绳子绑住，快点！然后这样子就 OK 了。那我们接着去收网了，收那个倒皮的。收获，3亿的。走路都捡到钱了。哎，只可惜这条是坏掉了，吃不了了。 抽啊！慢慢来。哎，好，漂亮！打开那个舱盖，打开舱口盖。这个都差不多收完了。今天那这个钩中了1条大货，其他小的就没有了。那我们继续把这些钩收完，就可以回家了。抓这种鱼是跟抓那些黄鳗是一样的，它那种鱼也不是每次都中了，如果中1条就不错了。还有9头。 已经到港了，这点鱼货也把它解出来。哦，这条有个，哇，我的哥，真正的大虾槽啊！嚯，这条够力啊！看，这是我们今天的收获，大条了，小的不用展示了。这一滩可以哦，这个是放海沟钓到的。 大家，还有一条大的。好了，我们全部带上去了。今天这些鱼货估计能卖到500块啊。不过今天这些鱼货好久没有尝到这种大货了，那我们就带回去喝酒了。然后这期的出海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喜欢出海视频的网友，欢迎下方点击留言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